原标题：武则天的心腹裴炎入狱后，主审官献出两字戏，武则天大怒。看了公元684年9月，李敬业起兵于扬州，自称为匡复府大将军，以秦王救国、匡扶卢流亡李显复位为名出师，由骆宾王写了著名的《为徐敬业讨武曌檄》，以号召天下。李敬业的士卒很快增至十多万人。面对李敬业来势汹汹的大革命，武则天又是如何应对的呢？他的应对之策概括起来为五个字：攘外先安内。具体表现在三个方面。首先，盛赞一个人。武则天盛赞的人的名字叫骆宾王，看到了他写的檄文后，武则天发出了这样的感叹声：宰相之过也，人有如此才，而使之流落不尔乎？武则天面对骆宾王谩骂加诬陷的攻心计，非但不恼，而且淡然一笑，大赞其才，其冷静的处事风格，其宽阔的胸襟，其为人的大度，让朝中文武百官和天下百姓钦佩。其次，打压一个人。当李敬业谋叛的消息传到宫中，武则天的第一反应是找人问计，马上把颇为器重的一号丞相裴炎找来商谈应对之策。结果裴炎的表现让他大跌眼镜，他说了这样两句放话：第一句话，却是闲暇不及讨；第二句话，皇帝年长，未必亲政，乃至华庶有辞，若太后反政，即此贼不讨而皆已。这两句话的意思很明确，征讨不是上策，太后主动让贤归政于皇帝，祸乱自然就平息了。面对裴炎的不战而屈人的之战略，武则天的表情有二：一是怒，愤怒，怒不可遏。裴炎作为受顾命重臣，大权在握，自己待他也不薄，是为心腹中的腹，此时怎么能说出这样落井下石的话，献出这样令人的心碎的谋来呢？二是疑，怀疑，疑神疑鬼。裴炎的外甥薛仲章现在是革命队伍中大师级人物，很难排除裴炎也有里应外合、内外勾结的嫌疑吧。正在这时，监察御史崔察来了个落井下石之举，一句裴炎如果没有心怀意志，又怎么会逼迫太后归政呢？把裴火打入了十八层地狱。此时正值火烧眉毛之际，武则天没有丝毫犹豫，立马将裴炎打入大牢。原来负责主审裴炎的御史大夫千味道和御史于承业充分发挥快、准、狠的特长，很快就给出了审理答复。裴炎谋反证据确凿，理当问斩。理由归纳起来大致有两点：一是有童谣有为证，几乎在一夜之间大街小巷流传了这样一首童谣，一片火，两片火，匪夷小儿当殿坐。这是一段解字谜，解析如下：一片火，两片火，即火非一即裴，小儿当殿坐即子龙裴炎的字。童谣的完整意思就是裴火要当皇帝了。据说这首童谣是骆宾馆王的杰作，目的是想通过这样无中生有的手段达到的先入为主的目的，拉裴炎加入到革命的队伍中来。二是有书信为证，查获了裴炎写给李敬业的一封信，据说信上只有两个字：青鹅。这是一道折字谜，解析如下：青字折开来就是十二月，鹅字折开来就是我自语。信的完整意思就是我裴炎要在十二月亲自参与革命，欲加之罪，何患无辞？面对裴炎从天而降的谋反罪，武则天大怒，直接下达命令，砍了裴炎的人头。凤阁舍人刘景先、凤阁侍郎胡元范、右卫大将军程务挺、侍中刘其贤、吏部侍郎郭呆举等人都挺身而出，为裴炎说情。但武则天并没有因此而手下留情，他回复道：裴炎谋反是有真凭实据的，只是你们都蒙在鼓里，不知道罢了。如果裴炎有谋反之心，那臣等都有谋反之心了，众人都愿意以自家性命和人格为裴炎担保。面对众人的逼供，武则天已不变应万变，
很是老练的回答，我知道是裴炎谋反，我也知道你们没有谋反。就这样，武则天力排众议，硬是把裴炎推向了断头台。他这样做传递了这样一种信号，顺我者生，逆我者亡。裴炎被斩杀的同时，为他说情的刘景轩、胡元范等人也当啷入狱，而支持武则天的崔朝和赛卫道等人则分别得到了提升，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